南昆生代天湖举办罗天大轿，台湾第一大轿。哦，好多花灯，还有蜈蚣平安桥。哦，还有花灯，灯高都很好。天坛有供奉玉皇大天尊、乾隆乾隆高上帝，还有五尊神明是5000岁，还有天师坛，还有天上帝的坛。还有左右有榜文，现在做的是北馆的一列，在过去有万汉堂。